由，但在我看来，也只是喊喊口号罢了。因为这种人根本不相信自己能够做到，也没有任何的欲望去思考怎么做得到。最可笑的是，他会告诉你他想了，只是想不到罢了。然后每一天就是上班耗时间，下班打游戏、看电视剧。我对于这种人的评论就是：活该你穷啊！你可能会以为我想要打鸡血，想要鼓励你这一年去努力一点。我又笑了，我从来没有见过努力的人会有钱的。你看扫地的、耕种的、起得比鸡还早，他们有钱了吗？我不是歧视，我很尊重他们，我只是从一个商人和投资人的角度希望告诉你一个真相：穷人是越努力越穷的，而我们富人是越懒惰越有钱的。听到这里，你的价值观可能已经被颠覆了。不可能啊，我看见伟大企业家他们都很努力的。对啊，他们都把自己包装得很努力，让底层的人相信努力就有结果，然后你们就会更努力的替我们赚钱了，我们就可以更加懒惰的收钱了，是不是这样的？所以有智慧的人呢，你就会发现财富自由其实只是一瞬间的事情。为什么呢？这穷人跟富人到底是哪里不一样？有什么样的区别呢？赚钱最快的方法是什么呢？为什么财富自由只是一瞬间的事情呢？因为你会发现，富人和穷人他们是完全相反的。穷人永远都在反对富人，而富人永远都在反对穷人。很多人都不会认为自己是一个穷人，但如果你的钱包连100万美金都没有，你现在就把你以往的一切都反过来啊。怎么反过来呢？就是先意识到富人跟穷人的区别，然后不做穷人会做的事，做富人会做的事。而最大区别就是富人会投资，穷人只会消费。很多人会觉得这是废话，富人有钱有资本，那他们当然可以去买地买房，去投资不同的生意项目啊。对啊，穷人之所以穷，就是因为他们一辈子都理解不了什么是真正的投资。我告诉你，这世界所有的投资都只是投资你自己的脑袋。听好了，假设今天我给你100亿美金，我让你帮我投资，条件就是你一定要把这些钱花光在投资上面，而且还必须给我赚10%以上的年回报率。你赚不到这笔钱呢，就要赔我200亿，你敢接吗？你不敢接的。为什么？因为你根本不知道这么大一笔钱该投资什么，所以你不会投资根本不是有钱和没钱的问题，而是你脑子的问题。今天为什么我会投资房地产、股票、外汇、虚拟货币？难道我天生就会的吗？难道有钱了就会自动的懂得投资了吗？都不是，而是说我从没钱的时候就会想办法去学习怎么赚钱，去花时间的精力投资在自己的脑子里面。绝大多数穷人对教育是很不重视的，即便是很多慈善机构跑来给他们建立学校普及教育的好处，那些穷人的家长呢也不会把孩子送去学校的。要知道啊，每当有一个孩子去上学了，家庭里面就少了一个出去赚钱的劳动力，反而多了一个吃闲饭的。偏偏教育是一个长期的投入，要好多年后才会有效果的。对他们来说呢，赌一个遥遥无期的结果风险太大了，还不如把钱花在改善一下伙食。而最可笑的是，很多人希望回馈社会，会给穷人捐赠一些金钱。比如说以前的我自己也是从穷人堆里面爬出来的。如果当初有人给我一点点金钱上的资助，我不用花时间去打工，而是去看更多的书，去参加更多的课程培训，去投资自己的脑袋，那么我的收入一定会比现在来的更快更多了。所以当我财富自由之后，我希望可以帮助以前跟我一样的人，希望可以通过财布施去改变穷人的命运。但我发现我错了，大部分的穷人在获得补贴以后，他们更愿意拿去买最新的电脑、电视还有手机，而并不是用来投资自己或者想办法去赚更多的钱。在我父母的印象里面呢，穷人是很穷的，吃不饱饭的。但现在的穷人已经没有吃不饱饭的了，因为他们得到了政府的资助，他们不需要工作也能够生存下去，他们也依赖这些资助。那么当他们得到我们或者慈善机构一些额外的补助，他们就只会把钱花在娱乐上面。对穷人来说，让生活少一点无聊的乏味比学习更重要了。所以我意识到，这世界的穷人呢，零用钱是帮不到他们的，也不是每一个都能够帮的。只有那些跟我当初一样认识到自己穷，而且有决心有毅力想要跨进富人圈子的人呢，才可以帮啊。所以与其这样，我给他们钱不如直接给他们知识，直接教他们赚钱。法布施比财布施反而功德高上几百倍啊。
所以我才开设这频道。我之前说过，传统学校是最大骗局，因为你的老师也是员工的情况下呢，你问他怎么创业、怎么投资、怎么赚钱，他也回答不上你啊。但你偏偏就花前半生的时间和金钱在这不会教你赚钱的地方，而你的目的呢，却是毕业以后能够找一份好的工作，到头来还是为了赚钱，你说可笑不可笑？那很多人就故意曲解我的意思，他们直接出来打工赚钱，从此就放弃了追求知识，其实这种人更可笑。你出来工作赚钱养家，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但你放弃了投资自己的脑袋，那你永远也只是个打工的，替我们老板赚钱的。我常说这世界最赚钱的买卖就是看书，因为你只需要花点小钱，甚至不花钱，就可以把一个富人一生赚钱的精华都学到自己的脑子里面了。富人会赚钱的人有没有比你们多出几只手，多长几个脑袋呢？其实都没有，唯独不一样的就是我们的脑袋里面装的东西不一样啊，那个程序不一样而已啊。各位，电脑的程序系统有没有用过？我们决定一个电脑好不好用跟这显示器有没有关系啊？那个显示器就是你的外貌而已，是吧？决定这电脑好不好用的主要还是硬件跟系统啊，能不能听懂啊？别人的脑袋里面装的东西跟你不一样，思维比你超前一点，那个系统比你好一点。今天我们想要赚钱，当你没有钱，你要学的就是最直接赚到钱的方法。这方法不是投资股票之类的，因为你的本金不大，你的回报也不高了，除非你是杠杆借钱去玩，但这样的风险你可能要拿一辈子去赔啊。所以我们能做和学的就是如何白手起家创业。很多人又说了，现在已经没有创业机会了，都被垄断了。我告诉你，每个时代都有每个时代创业的机会，只是你没有慧眼，只是你看不见而已。而这时代凡事皆可创业，你化妆能赚钱，你去打个游戏、打球、玩魔术都能赚钱，你唱歌跳舞能赚钱，一些小孩玩玩具也能赚钱，甚至一些人聚集在一起玩游戏聊天都能赚钱，完全不需要没有任何启动资金，你完全可以在任何时间地点就能赚到钱，因为这是互联网送给我们的礼物。但是如果你现在去开餐厅等等任何实体的行业，你没有互联网的支持呢，一个疫情就可以把你弄负资产了。各位，粉丝将会是未来最赚钱的资产，没有之一，甚至我自己投资最多的房地产赚钱的速度都没有以前快了，因为现在的人都在互联网上生活，在互联网下生存，也就是说在互联网上你根本不需要担心没有生意，因为到处都是人，而且他们更愿意为生活付更多的钱。而为什么我和我的弟子可以年赚7万美金？因为我们在网上有一个24小时自动赚钱生意，我们是前期勤奋打拼，后期越懒惰越赚钱的。如果说你现在想要跟我结缘，有一套系统可以让你跟着去学习网络赚钱。来，今天我有一个2023最新的轻资产培训营，价值300美金。但如果你跟我结了缘，只要你免费订阅我，为这部影片点赞，这培训营不就300、200、100，甚至10美金都不用，我完全免费送你，把我的商业机密交给你。真的，名额不多了，各位，赶快免费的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链接报名了。好了，之前我认识了一个非常聪明、工作非常好的女生，她的老板呢就找了我聊天。原来是希望我加入到他们的公司，而当这个老板知道我的月收入比他的年收入还要多的时候呢，就马上感觉到很不好意思。我说以后我生意和项目还是可以一起合作的，就是这样打了个圆场。本来以为这件事就过去了，这时候那个女生的上司，她对我就非常的不爽，她不相信我这个年纪能够赚到这么多的钱，她觉得我就是偶然有一次运气好才赚到钱的，甚至觉得我是走偏门的。最好笑的是，她说我这个年纪开轿跑车就是装而已。她打赌说，如果我真的赚这么多的钱，她就辞职离开公司。那么各位，如果你是我的话，会不会去证明给她看呢？我听到这件事呢，只是笑了一笑，我没有证明给她看，我反而证明了给那个女生看，然后就直接把那个办事效率高的女生拉了过来我的公司。大家能不能听懂啊？他不但导致了他公司损失了一名猛将，随后也很多人跟着辞职了。为什么？因为本来就有一堆人觉得跟这个上司没有前途的，那这次有人跳槽就等于开了一个头，不满他的人呢都在背后议论
们说着说着，数着数着，就越来越不满。结果就是哈哈哈的公司选秀很多人才，这就是格局的差距。我是一个商人，我不会跟他扯了，不会跟他抬杠的。我对所有的事所关注的只有自己的事，自己的利益。很多人也会忍不住去证明自己，跟他的上司晒一下自己的收入，自己工资的收入，真正的口舌之患。其实如果你是这样的话，你跟他的上司也是同一类人，也就是穷人。因为穷人就是喜欢跟别人抬杠，希望问一些没有用的事，在那边纠结，他自己只是一个小小的蚂蚁，钱包里面连几个钱都没有，然后他不去想办法赚钱，不去想办法混得好一点，就去评论别人。当然这世界有言论自由，他想说什么是他的事，对吧？我只是想带出一点给各位兄弟姐妹。马云说，当年他关注这世界，他是穷人，后来他关注国家，他还是穷人，然后他关注自己的公司，他依然还是穷人，但是当他关注自己的时候，他就成为了亿万富翁。富人与穷人的第二个区别，听好了，富人向内求，只关注自己的事，而穷人向外求，关注的永远都不是自己的事。我们富人认为啊，所有的问题都是我们自己的问题，你没有钱，没有健康，没有女人，没有朋友，都是你自己的问题，我们会反思自己。而穷人会把这些问题怪罪在别人的身上，觉得都是别人不对。穷人喜欢叫人家不需要自责的，在我理解呢，就是叫人家不需要对自己负责任，所有的责任都是在其他人的身上，一个项目出问题了，全都是他身边同事的责任。等到他自己手上的工作做不好，粗心大意，他就说自己这样做理论上是不会出错的，都是因为电脑的问题，系统的问题。老板骂他呢，就说这个老板的性格脾气有问题，从来不会去思考为什么你是被骂的那一个人，而不是骂人的那一个呢。我接触过很多老板，我发现只要生意做得好一点的人，他们碰到麻烦遇到问题呢，基本上都是第一时间检查自己的问题，看一下到底自己哪里没有做好，这就叫做向内求而不是向外求。所以一个人想要颠覆，首先你要把你脑袋里面的思维全都颠覆过来，这样你才可以颠覆你穷人的行为。所以我有时候会骂自己是个傻子，那我是不是个傻子呢？我觉得我一直就是个傻子，因为比我厉害的人太多了，我要时刻意识到自己就是个傻子，这样我才可以不断地吸收到一些新的对我有用的知识。而要把自己旧有的思维推翻了，就相当于自己给自己扇一巴掌，自己把自己拆分重组。这个过程呢是极其痛苦的，有健过身的就知道了，我们去健身那个肌肉是怎么样长起来的，就是把它不断地撕裂了再修复，然后肌肉就会越长越大。反省自己也是一样的，是先破而后立的，是极其痛苦的。我骂你是个笨蛋，你心里面也不会好受了，那你更不可能骂自己是个笨蛋，而且是真心的骂。那你思考一下，你到这个社会混就是想要赚钱，但你赚不到钱还去骂比你有钱的老板，你不是笨是什么？穷人总是希望别人尊重他，甚至佩服他，这是因为他们自卑，你穷还要比你富的人佩服你，这不是很可笑吗？所谓的自信是自己散发出来的信心，是需要向内求的，而不是别人给你的。所以很多穷人会跟别人攀比，会眼红别人，总是看不顺眼比他过得好的人，但是他自己又没有钱，他希望别人羡慕他，所以他们就只能一直向外求而求不得，在这样一个循环里面跳不出去。其实跳出去的方法很简单，求之而不得就放下。金庸小说《天龙八部》里面整个故事都是在说这件事，所以我才取名扫地僧，就是要提醒自己向内求，懂得放下。这就是富人跟穷人第二个最大的区别。其实我不需要讲那么多两者的区别，因为我讲了你也会忘记了。这两个最重要的，你只需要意识到并且反对穷人，支持学习富人，你的收入绝对可以在2023高于80%以上的人，真的是这样的。相信和改变都是一念之间的事情，为什么不信呢？又没有什么损失，万一实现了呢？这个就是心法方面。而方法方面，如何最快赚钱呢？如果你今天一无所有，如果你今天还没有开始你的事业，如果你今天很迷茫很痛苦，如果你今天还没有创业第一桶金，那么你一定要听到最后。我记得我在看《富爸爸穷爸爸》之前，我也是一无所有，然后当时人生也非常的迷茫痛苦，不知道人生该怎么开始，就是一个家庭很贫困的大学生。直到我发现了这本书，这本书就等同于我的圣经一样，成为了我的信念。在我人生最迷茫的时候，我突然开悟觉醒了。
我知道我应该做什么，我不赚钱就是生出了一种感觉，做什么会赚钱，做什么不会赚钱呢？我都能在做之前感觉到，所以到现在我创业，每个项目都是赚钱的，我从来没有亏过钱。为什么？因为我拥有书里面提到的四个能力，第一个叫做营销能力，第二个叫做财务知识，第三个是投资学，第四个是法律。而今天你没钱的第一件事，就是先把钱弄到手。我问你，你替老板工作，你赚的是谁的钱？当然是老板一个人的钱。那如果这个人不给你钱赚了，你会怎么样？失业啊。也就是说，你只有一个衣食父母，就是我们老板，对吧？很多人特别排斥做销售，最讨厌做销售，销售就是推销东西，然后没皮没脸的。那我们做生意赚钱就是做销售。富爸爸告诉我们，这世界上有两种人，第一种叫做销售者，第二种人叫做消费者。97%的人是专业的消费者，而只有3%的人是专业的销售者。想要学会买，一定要学会卖。任何一个公司呢，任何一个人呢，在这个社会上都扮演着两个角色，销售者和消费者。你在公司上班，你就是销售者，然后你出去消费，你出去吃饭，你就是消费者。然后哪怕你在公司只是一个扫地的阿姨，那你也是销售者，你在销售你自己的体力。而卖体力呢，是这世界上最不值钱的工作。所以要卖什么？首先第一个，从卖产品、卖能力、卖智慧、卖头脑开始，到最后就是卖自己，再最后就是变成了卖梦想了。其实所有的大公司的老板呢，所谓这些创业者，所谓这些上市公司的老总，其实就是在证券交易所卖自己的梦想。那么全世界所有的人都是从做销售做起的。那么李嘉诚卖房子的，比尔盖茨卖电脑软件的，乔布斯卖苹果电脑手机的，你想要成为3%的人，就一定要学会销售。因为销售是一个公司的开始，销售等于收入，其他的都是成本了。那么我这一期的免费培训营呢，会详细的手把手的教你如何简单的从销售做到营销，是可以实际操作的。我觉得网络营销比面对面的销售更简单，你等一下去学。但是现在如果你不屑于做销售，如果你看不起做销售的工作，你这辈子永远都不可能把产品卖出去。再伟大的科学家发明家，但是你没有销售者帮你把产品卖出去，那么你的发明创造就等同于一个垃圾，只能在实验室里面。所以伟大的人物都是从做销售开始的，一定要敢于销售自己和自己的产品。那么什么是销售？销售就是信息的传递，情感的转移。你记着，永远记住一句话，卖产品不如卖自己。消费者买你的产品，并不是买你产品的功能，是买你自己这个人，他们认可的是你这个人。所以你想要成为销售者，第一个核心呢，就是自信。如果你压根都不相信你自己，不相信你的公司，不相信你的产品可以帮助到别人，那怎么可能有人相信你呢？其实就是你的自信的一种传递，你让客户也相信你的东西能够帮助到他们，他们才会选择购买。当时富爸爸作者去卖传真机的时候，大家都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啊，没有人用过这个传真机，那我要传给谁，对吧？所以作者就没有自信，就不想干了，因为产品卖不出去啊，然后零底薪赚不到钱啊。但他的富爸爸跟他说了一句话，你知道为什么你的产品卖不出去吗？因为你被拒绝的次数太少了。那么那个作者一听就懵了，怎么会这样呢？富爸爸就说，全天下最成功的人恰恰都是那些被拒绝的人。举个例子，今天佛祖很厉害，但佛教信徒有多少人呢？不好意思，也只有那么2-3亿。换句话讲，全球有60多亿的人都在拒绝佛祖，所以他就成功了。任何一个伟人有正面就有负面，你今天搜索马云、乔布斯、比尔盖茨，你发现负面永远比正面更多。换句话讲，并不是所有人都认可他们的。自此之后啊，作者天天就被人家拒绝，结果他被人拒绝了一个月，他发现一开始被人家拒绝是很难受的，是很没有信心的，但是被人拒绝多的时候，他就觉得无所谓了。他突破了一个东西，叫做穿过富人的针眼。一个穷人想要变成3%的富人呢，就好比一个骆驼穿过针眼。圣经呢，就叫做宅门。那么怎么才能通过这道宅门呢？我们古人其实已经告诉我们了，大丈夫能屈能伸，这秘密叫做一丝。当你越好意思的时候，对方就越不好意思。当你越不好意思的时候，对方就越好意思。当我们不好意思跟客户销售的时候，
快过就好意思拒绝我们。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我们越好意思销售的时候，对方反而会不好意思，然后就跟我们买单做生意了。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朋友？每次吃饭一定是你买单，他从来没有买单。但是如果今天吃饭你不买单，你反而会感觉到不好意思。他不买单，他就非常好意思。换句话讲，这是两个人的磁场啊，是此消彼长的。你之所以今天还没有穿过这道宅门，就是因为你被人拒绝的次数太少了，所以你不好意思。今天为什么这么多人找不到女朋友男朋友啊，就是因为你不好意思啊，不是将你当渣男啊。说句不好听的，你到街上不断认识女生，找人家打电话，总有一个会成为你的女人的。但为什么你不敢这么做呢？就是因为你不好意思吗？你内心有恐惧，你怕人家当你是变态。但其实人家根本没有那么想，做生意也一样，你明知道对方有权，你明知道你的产品和服务对他有用，但你就是不好意思跟他认识，导致你错过一次又一次的机会。现在人被输入太多文化，被太多东西所束缚了，你试试在古代，你不好意思，你的基因就会被灭绝了。所以我的座右铭是：不以物喜，不以己悲。越是成大事的那些顶级领袖，越不在意别人怎么看我们的眼光。比如说我的影片有100多万人看，他们对我的理解都不一样，每个人认识的扫地僧都不一样，难道只有100万个扫地僧吗？所以你是你，没有人可以定义你，只有你自己可以定义你自己。只要你卖的产品是真的能够帮助到消费者的，你为什么不好意思销售呢？你懂得这一点呢，其实你不需要什么套路，什么销售话术的，你这人摆在这，就会有人付钱给你。只要你的产品有用，他不买是他的损失。曾经有一个大老板，他跟我说过一句话，他说想赚钱吗？我说想。他说那就做一件事情，把你的脸，把你的面子撕下来，踩在脚底下，踩两脚，扔到垃圾桶里面。你这么穷，面子值多少钱呢？你没钱凭什么要面子？等到你日后功成名就之时，你再把面子重新找回来，漂白一下，衣锦还乡就好了，听懂了吗？当时他这句话直接影响了我日后做的生意，我现在把这句话也送给你们。为什么自媒体创业是一个真正让你努力越少回报越多的事业呢？你可以在 YouTube 这个平台去上传你的影片，这些影片就是你的资产，你只需要制作一次，它就可以为你带来源源不绝的收入。你理解了，可能是点击率越高，就会为你带来广告费。没错，这比你去开一家普通的餐厅还要好，因为至少不需要囤货、铺租、员工等等的成本。但对于我们来说，这不是一门生意，真正的生意是建立一个像 LV、Nike、Tesla 一样的品牌。而 YouTube 就是一个让我们不需要花钱去建立品牌的地方。我的创商学院会直接告诉你一个可以复制的系统，就是说你没有接触过营销、自媒体创业等等，就是说你完完全全是一个新手，你都可以跟我其他的弟子一样去建立一个让顾客追着你跑的自动化赚钱品牌。我会把我创业所有的心法还有一些方法，包括怎么引流、 SEO、 把流量变成钱等等，完全的在创业商学院里面告诉你，永久的带着你去创业。而在提升你创业素质方面，你现在加入的话，我还会私人送赠财富自由品书会永久会籍，你可以不需要再看书了，你直接就听我们团队为你拆解100本书的精华思维，去听我不定期更新的关于闭环术和销售的财富自由课程，因为这才是最重要的。这高手呢，你在他旁边，你待了1年半年的，不管你做什么，只要你去做，你去往旁边去蹭，你进入到那个圈子呢，你就会比原来的自己要进步快了很多了。如来佛祖他天天就在那边念经，对吧？他面前就有一颗灯芯，都成了精了，所以知道很多人经历多了，是吧？头发也搞白了，身体也搞衰弱了，若干年以后才明白，做生意、谈恋爱、合伙都需要找高手，不断去找高手合作，不管你以什么样的方式，你往那边撑就行了。所以人的一生呢，你碰到比你自己厉害的人，一定要想办法去跟他交往，远离比自己困得差的人。所以大家除了可以跟我连接之外，我们商学院还有一个几千人的同学经营群组。今天你没有办法住进豪宅，你身边没有富人， OK， 我把所有已经是富人或者是潜在富人都聚集在一起，你能不能跟他们合作做生意，能不能拿到他们的资源人脉。